所以各位到这边来，不可能听完6小时的课就全部读完了，听我讲一遍，通通都会了，没那么厉害哈。我只是告诉你准备的节奏，然后一些关键的观念。如果你还不懂的，一定要把高一课本再重新阅读过一次。那今天我们主要介绍的是上册的部分，等于是第一次开学后第一次模拟考，要考的范围主题1到5。那因为各位已经有1年的时间没有接触到地科，甚至是1年半，所以这一次我复习的方法就是把这些题目配合我们高一上册课本。所以如果你有带上册课本来的，你就看着上册课本，按照顺序稍微记载一下就好了。来不及记怎么办？拍照没有关系。那同一时间我在录音跟录屏幕的画面。如果我时间够的话，在我出国前可以把它录好，就把今天讲的内容挂到网络上，到时候你们就上去再看一次配合课本读。当然还是要靠你自己去把每个观念读一读。那我们再把时间把高一上过的内容也挂到网络上，让各位有机会把你比较不懂的部分去复习一次。因为各位在网络上如果找得到老师放的那些影片，多半是别届的，就是100名，就是你们刚毕业这些学姐，跟现在高一刚结束这一届的。我们这一届的，因为我只有教2个班，在座上过的课请举手，应该不多啦，因为一个年级我教4个班的，其他任何老师教的哈。所以我们没有见过，没有第一次慢慢讲。现在你先看一下，如果需要你就拍照没关系哈。那如果你懒得拍，我会把这些简报内容挂到网络上去，你们一样可以看得到，没有问题啊。好，我主要是针对我们整个照课本的章节顺序，然后每一个章节里面都有一些重要的观念，你必须花时间弄懂的。然后各位可以看到的，我如果mark那个红色的代表那个观念你好好的读一读，考试的几率很高。那没有mark的，有的你不用读，你就看到老师挂号后面写 neighbor 的基本上也可以不用读，因为它从来没有出现过在考题里面。没有出现原因，第一个太琐碎，第二个像星云说，虽然可以解释地球的起源跟演变，但是它已经完全被确认了吗？也不见得，它里面还有一些问题没有办法解决，包括它不符合一些天文物理的原理，包括我们现在还在探索。所以像高一我们可能花比较多时间去介绍，但事实上升学考试这部分并不会把它纳进来。那至于地球历史上的环境演变，你就配合跟地质年代表一起看就可以了，就可以了解环境跟生物的一个重大的演变历程。譬如说，地球上什么时候开始出现氧气，怎么出现氧气的，以及氧气浓度达到我们现在呼吸这种水准，什么水准？就是在空气中大概占1/5%，21%左右，对吗？那大概在什么时候？像这种地球历史的重大事件，你记一下。那其他的大概就不用了。当然，地球历史觉得很重要的是定年法。各位可以看到前面那一堆就是曾经考过的，你会看到1把都有考，对不对？那大概也是考试比较重要的。那当然，如果你来不及记或来不及抄，这个简报我马上放到网络上那如果可以的话，再请教我学给各位再对照比较快。那早期那些考题，在各位的讲义，高一是不是有1本讲义？那讲义里面都有附考题嘛那我再找时间，按照这个章节顺序，把它全部整理好，放在网络上，让各位可以下载练习。那现在请各位看一下你们手上的题目。老师有做超连结，就是现在各位看到题目上绿色的那个字，101到103年的考题，老师不给你们的，101、103考题嘛。然后第几题老师那边有做连结，所以如果老师要讲解那个观念跟那一题的时候，我会点过去，那你就辛苦一下，赶快翻到那一题，那你手上就可以在那一题做笔记，那个这样所以比如说像我们第一个最重要的就是地球形成到现在整个环境的变化，包括我们固体地球，就是这一颗半径6000多公里的行星，跟我们地球独特的大气跟海洋，并不是诞生的时候就是长这样的，是经过漫长的时间演变成现在这个样子。
这种题目在最近5年有出现过，机会不多，但是一考大概都是该背的要背起来才会的，因为你不可能去思考它是怎么来的，一定都是背起来的嘛，懂我意思哈？因为每个人也许会从不同线索有不同的结论，那我们目前暂时用课本的结论来回答，所以讲难听一点，这是靠背的。如果你没有背那些重要的事件，那当然就无法回答。譬如，请各位看一下101年第32题。101年第32题，这一题的重点是地球形成初期，从种种状态冷却下来，在40亿年前，然后哪三个是跟这个世界有关系的？那其实就在背40亿年前长什么样就对了。这一题是叫做40亿年前的地球是什么样子的？好，主选项大气中有大量氧气形成，是这个可以带吗？并不是，还要经过生物出现，产生光合作用，像最早期的蓝绿菌、蓝绿藻。那当然，刚刚你可能也没有立刻进入到地球，对不对？还要在水里面把那些铁离子亚铁离子去掉，让整个氧化铁矿形成，又花了20几亿年。所以大概4到5亿年前左右，也就是生物登陆那时候，才有大量氧气形成。所以这个猪显然是不对的。三叶虫生物也没有立刻出现，三叶虫出现算古生代了嘛，并不是在40亿年前。所以这个如果没有背，你要靠你的所有学过资讯推理，其实有点困难。哦，所以这里面生物形成后才有的事情，基本上都跟这个40亿年前没有关联。所以大概从这样去找 B 跟猪这两个是那时候还没有发生的，对吗？哦，所以 A、C、E 都有了。第一个，地球内部有分层的；第二个，大量的火山爆发形成了原始大气，什么成分？水汽跟二氧化碳。那些水汽是冷却凝结，所以在低洼处形成原始海洋，而大气、原始大气也形成了。当然，那时候大气层跟现在大气层一样吗？不一样，主要是以二氧化碳为主。那随着气体跌掉以后，这个你回去背一背就可以了。我们高一有提过3个阶段的大气演变啊，从地球刚诞生的时候，那像这种题目你就背一下，像这种题目各位就背一下就可以了。哦，所以像这边你就回去阅读第4页跟第5页，第4页到第5页，这边老师有把它照你们的课本上册课本，然后第几章、第几节的第几页，你就注意记一下，相当哈。所以我今天是用那些题目，让各位很快的知道一下你必须要做哪些准备，然后接下来在第1次模拟考前，你把上册逐章读熟。第一次模拟考前的读法是这样逐章读熟，然后尽可能把历届试题都做过一遍。这一些基本动作你有做好，你的基本观念就可以从这个过程当中获得理解。那你说我都读不懂怎么办？当然就找同学找老师问，知道吗？你自己读不来就要找同学帮你们，或者找老师帮你们。哦，因为毕竟不是正常上课都一节这样教的。那高一的时候都已经对离升学考试还很久，所以也不见得花那么多时间去弄懂它。那我每个礼拜就有2节课，老师们又没有逼着各位要小考啦，要读书，要背书，对不对？所以你可能没有花很多时间在第一课的阅读。你现在第一趟就是这样读书的哈。第一趟就是逐章把它规矩地读一遍。那其实不止地科，物理、化学、生物其实也是如此，其他社会科也是这样的。你第一趟就是努力的把它逐章读一次。那你读完之后，第2趟就开始做题目为主，至少以地科来讲，你就不要花时间去背了，你就多做一点题目，让你的观念更清楚，对吧？那何老师有介绍一些数学图跟图法，你们可以从中随便找一本都可以啊。那如果没有时间，你至少第1届试题都做一做，因为第1届试题它都是比较有观念价值的、比较正确的题目，你从里面去练观念。好，再来1至2主要讲的是研究力球粒子的方法，这部分需要知道的包括定年的方法。定年有相对跟绝对定年2种，绝对定年主要是放射性元素定年法，然后相对定年的话，考试考很多次的，绝对定年从来还没有出过，但是相对定年法出过很多次。
这个相对定年法就是各位从国中就开始学的，从国中时代就开始学习的，就是你看到一个地层，就可以从这边去判图，然后像这个部分它是放在第二部分的考题，所以它装作是下册的考题，因为褶皱在下册课本介绍比较多，有背斜构造跟象斜构造。其实你们高一地理有没有学过？有。那这个是在地层，你看哦，地层从1到5是越来越老还是越来越年轻？越来越年轻，怪怪的嘛。5是应该在最下面，越下面是应该越老。所以正常来看，它是一个拱起来的背斜。但是5应该如果是背斜，应该是最老的最新，最老叠在最下面的。所以按照叠字的概念，沉积岩层应该下面是老的，上面是新的。结果你看到结果是反过来，代表什么意思？它其实本来应该不是长这样，是第一个变动怎么翻转的。所以5应该最年轻，应该在最上面嘛，1应该在最下面，代表你把考卷倒过来看才是正确的，真的吗？现在是倒转嘛，把考卷倒过来是正确的，所以它是一个经过倒转的。它本来应该是怎么折皱？本来是应该向斜，只是因为整个倒转，所以看起来像背斜，可以吗？所以它这边题目出的不好，那应该写原本是什么，这样不会让大家会错。我有时候学生没有那么的严谨，就用最简单的方式理解就好啊。所以像这个你要了解的很简单。那至于之前考过比较多，最近几年考试考得很少哦。抱歉。像这种，你第一个你的基本观念要会褶皱的概念。那褶皱，如果你高一地理学得不够熟的，你就看下册教材有对褶皱的介绍。第二个，你要了解岩层应该是下老而上新，那你就可以回答这种问题啊。那像这个，你就可以从这里面去学会一些基本的地质学知识。像这些地质学知识，它考试的时候多半会通通应用进来。不会很单纯的只考某一点所以像这种图形题，你大概把题目跟图形都看一看，然后再做一个最后的研判。你需要知道的基本观念弄懂了，那题目千奇百怪怎么出都一样，就是考这些基本观念而已所以记得还是把每个基本观念先弄懂，该背的背一背。那至于其他的，各位就可以不用花太多时间去背琐碎的资料了。好，这是有关于地球历史的研究方法，学测考过比较多次的这种从地层的排序去判断它谁先谁后，然后发生过哪些事情，这个在国中就开始学。那另外一个就是绝对定年法，这个请阅读课本，因为历届试题还没有出过。至于地质年代表，这个也要会这个回去阅读一下就可以了。另外，我们课本跟别家版本比较不一样的是，别家版本大部分都把人跟环境的关系放在最后一章，但是我们的课本把它放在第一章。那我建议各位回去准备考试的时候，这部分就直接读第7章就好了包括你讲义也做第7章题目为主。然后今年学测有考过地球系统这个考题，这大概是早期曾经出现过的观念。然后很久没出现，又新出现的考题。第一个是地球系统，指的是我们构成地球这个体系的所有东西。那一般我们要学东西是越有系统越好，只要跟地球有关的这一些材料、这一些对象，都是地球系统范围。那一般把它分成2大类，有生命的就叫生物圈。而非生命的环境部分，就按照物质三态、固体、液体跟气体。那固体就是地圈，也有人把它叫原始圈，可以吗？就是我们这颗行星地球。然后液态的部分就称之为水圈，而气态的部分就称为气圈或大气圈。所以大概分成这4个层圈，包括地圈、水圈、气圈跟生物圈这4个。那如果是外太空，会有跟我们交互作用，没错，然后并不是所谓的地球系统。再来就是第2
划应该在很多书上看过啊。B 选项应该在很多书上看过这句话。每一个系统虽然我们这样分，事实上彼此之间是有关的吗？是有关联性的，彼此会互相影响，而且有交互作用。这应该学过很多次了嘛。这些生态系的概念应该很小就有啊。我说以我们现在的人来讲，再来那其他的这个应该都很容易就可以看图了。像一选项太阳是地球系统主要怎么样来给？这从小学就开始学了，没有问题了啊。所以以上这些大概让各位了解一下，像这种考题都是很基本常识的考题。所以如果这部分你没有时间读，你就浏览就好了，或靠你的常识来补足就可以，不用花太多时间去背那些琐琐碎碎的东西啊。那至于像这些全球变迁、环境污染，参考第7章就可以了。第7章写的比较完整。好，那第1章我就很简单的带过去。